在湖北恩施的交谊台村，我们发现了一个最像世外桃源的地方。这个地方被称作独家寨，顾名思义，就是一独户人家居住在这里。这个地方真的是非常的漂亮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现在呢，我已经来到了这边哈。据说要到那户人家去探访呢，需要穿过清江古河床，路上呢会看到非常漂亮的风景。走吧，大家跟我一起去探访一下。应该是从这个洞里面穿过去，我都听到里面有声音了，因为来这里玩的人还挺多的。果然啊，要去到独家寨还要穿这么一个溶洞，经过这个溶洞穿过去，然后才到独家寨。这一堆的这个石头啊，也是这个溶洞的顶部坍塌，然后在这个地方堆积的。这个平的地方呢，就是若干年以前的这个河床啊，河床。我估计在夏天的时候，很多人会到这个里面来乘凉，太凉快了。因为它是穿洞，这个整个风呢是对流的，所以在这个下边待着会非常非常的凉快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穿洞的顶部啊是非常的光滑，能够感受到上亿年前这个河水的冲刷呀，所以说呢，整个穿洞的顶部看去很光滑。哇，这个穿洞里面真的是太凉爽了啊！夏季乘凉绝对是一个绝佳的地方。下面又非常的平啊，我们目测一下，应该有好几亩地的一个面积。这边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全部是溶洞。我刚刚从那个洞口出来，然后这儿呢又有一个洞口。这个穿洞是过来穿过的第二一个山洞，是这个样子的。你要是在远古时代啊，这些缝隙里面绝对是有大鱼的。看一下，像这个洞底的这些地方啊，一看的话就知道是以前的这个河底啊，淤泥上面都是淤泥，对吧？河流慢慢的下迁的这些淤泥呢，不断的就流走，所以说就留下了这个石腔，啊，非常的震撼啊！继续的向前走吧，应该离独家寨越来越近了。我觉得夏季的时候，大家可以来这里避暑，并且可以在这个穿洞的下面搭帐篷，在这里住个几天也是可以的，因为真的太凉快了啊！穿过这个古河床啊，我们就来到了这个独家寨。这户人家就住在这个岩壁之上，看一下后面来的这个形状，像不像一条龙？然后这里是一个很深的一个峡谷，里面的水也深不见底啊。然后应该是从这个地方上去就到独家寨这个位置，这个地方你们就自己感受一下，是不是一个世外桃源般的地方？几边都是悬崖峭壁，他居住的地方呢也是悬崖峭壁之上，正好在住人的地方啊，它是有一大块的平地啊。我们走到这儿呢，这里还有一个石头砌的这个房子，这个干啥的不知道啊。房屋很小，可能只能躺一个人吧。那从这个步梯上来呢，就是独家寨了。看到没有？这里还挂有一面旗帜，独家寨。有没有感觉像以前的这种土匪寨子一样，住在这个上面，一夫当关，万夫莫开啊！正好进寨的这个地方，它是一个洞门，那么上面一道门一关，你到哪儿也上不去啊，从哪个地方你也上不来。这个地方真的是。你们几个来了多久了？有1个多小时。我们从11点等到。啊，你们是学生是吧？对。我刚刚正好在上面看到你们了。那个无人机的主人是吧？就是你吧？
对对对。大哥，就是能咋的呀？就是要一点儿，就是那个你无人机航拍的那些素材呀。你加微信，到时候我发给你。好，哎呀，太好了呀！您是不是摄影爱好者，还是您就是这个自媒体？摄影自媒体，帮人家做业务都在做。哦，你们是学什么专业的？我们是广播电视编导的。对，就跟您一样。那你们出镜讲呗？你们要不要采访？我们也是要采访，我们这次只是提前来踩点，对，我们下次才正式拍摄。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这个上边，走到这个门口，我们看一下，这边有一整大片的土地，这土地我目测一下，应该是有好几亩吧，3、4亩左右。那么它的后山这个地方呢，是一个屏障一样的，很高啊，人员是进不来。这个房屋的两侧都是峡谷，整个前面呢是包裹住的。它这个房子呢，它是反向建设的，也就是说在这边头部的位置还是高山，所以说住在这儿挺安全啊，三面绝壁，也是一个天然的屏障。吃饭没得是？没有啊，我讲话你听得懂啊？你讲话我听不懂啊。你一个人在这边啊？啊。哦，你在这个地方住了好多年了哦？50几年。50几年。你好吧，都才50几岁吧？58了。58了，从小就在这里。啊。那现在你们有几个人住在这里呢？现在就是我和父亲嘛。你们家贵姓啊？我姓秦的。秦。秦始皇的。秦始皇的秦哈。你们当时啷会想到搬到这儿来住啊？这儿挺不方便的呀。那过去是很偏僻嘛。过去哈。然后逼起来的嘛。逼起来的。我们原来那个条件，71年、70年烧。哦，房子烧掉了。没当着做了。哦。都说98年我是想到我收都比他现在收更高，那时候挣了4000多块钱，包包头那个是活。哪个时候4000多块钱哦？哦，那是什么？一晚上给老子搞起跑的，当时那下去都搞死个，拽死一个闪一个，后面跑出一个。一说有人来抢你。按这3个我只跟你差不多，3个。哦，晓得你有几千块钱。我弟弟有去分的噻，他说什么？那时候都说，那个时候我不算穷，随时的一个家庭的还是，那个时候有几百块钱赚到还是不算不错。那个时候有几千块钱是不得了的哦。那个时候几千块钱，真的相当于现在10几20万了。对。当时你这个房子为啷个不修在这个修在这点呢？有啷个考虑啊？他那个时候那里有家人活，他那时候搬走，他改换前个走的。哦，年轻的个人不在那里做的。这个下面的这个水有好深啊？有20-30丈啊。20-30丈，有鱼没得？有啊，我过年都在去钓啊。大个呗。大的还有20-30斤的。钓到过没得哦？我都钓个10大斤的，那我也是亲自看到别个，看到猪儿了啊，鱼爪那个长条，都称头我在我这那接的很多背起走的。你的地方你等他钓啊？啊？你的地方你等他钓啊？那个是国家的噻，也不是我是人的。哦。你几个小孩呢？单身，哪里有小孩了？小孩了，你是单身？啊。人长撇的，你条件也差，地方也坐得撇，那个时候，他就是这样噻。那你们父母亲都在吗？母亲一楼离过世。哦，父亲在，你现在就是你们2父子。哎。那你家兄弟啊？兄弟在土下噻。哦，他搬出去了。他出去了，那个姑娘都在22岁的。哦，等于这边现在就是你们2父子住了嘛？啊。那你现在也可以找个老伴了。这事情也还是难说啊。咦，你想不想找？那问的人多得很，然后走啊走这个走吊打，他个就是脚板儿听个走吊打，走吊打。我看你这个人相当不错，我觉得也有可能有这种了。我们这视频发出去之后，有人问了，你只要说你是单身的话，有的朋友啊，可能担心他这个地方有没有水吃，实际上是有水吃的。就在这个崖壁的下方，这里有一个存水的地方，我们到这里来看一下，看一下这里面有这么多的水，然后它这个整个地方呢，就像一艘小船，
房屋的后面那儿凸出来了一点，整个后面就是大崖壁。这个后山啊，也是比较陡的。这一片地呢也有7、8亩地，环境真的非常非常的漂亮。我就跟大家说了，这是我见过的最像世外桃源的一个地方。据这个大叔讲啊，这儿呢很久以前可能是茶马古道，因为他们搬进来呢也就是50多年吧。他几岁的时候，他父亲带着他搬进来的，然后他们原先也不住在这里啊，住在外面。好像房子被烧了之后呢，他父亲不得已才带着他呢到这个地方重新建房子。当他们在这里重新建房子的时候呢，他们之前的住户已经搬走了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地方有住人是要追溯到几百年前，只是他们到这儿呢才几十年。我走过那么多地方，我觉得最像世外桃源的地方。从来的路上你们也能够感受到，对吧？要穿过那样的清江古河床，然后再到这里。而且刚刚这个大叔讲了哈，他边上这个深不见底的水池里面有大货啊，都有几十斤的鱼。喜欢钓鱼的，我觉得不妨在这里蹲守几天，看看能不能搞到大鱼啊。搞到大鱼的话，也可以跟大叔他共同来分享，对吧？那朋友们，这里的视频的话，大概就跟大家说到这里。我现在呢要返回去，还要开车到利川市去居住哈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啊，拜拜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又要带大家来探秘大山了。刚刚在这下面这个村庄啊，有村民告诉我，还有2位老人呢，独居在我身后这座大山的后面。从这个地方走路上去呢，可能要走个把小时。这里呢也是几十户啊，但是现在也是只有4、5户人在家。我们要去探访那2位老人家呢，是需要从眼前的这条小道穿过这个山，然后再翻过去，要走个把小时的一个时间。我们现在就慢慢的往前走啊。据下面的村民讲啊，以前这个山里面也还住着10几户人家，只是现在呢全部都离开了，就只有2位老人留守。这个山里的植被啊还挺茂盛的，都是这种沙树，成片成片的沙树。如果这些沙树可以卖的话，也可以卖不少钱哦。看一下，整个山上全是这种笔直的沙树。沙树呢是可以拿来做这个各种各样的家具的哈，因为这种木材硬度比较好，然后它的树呢长得也比较直，所以说很多家具呢都可以用这个沙树来做啊。包括我们农村建的房子啊，也都是主要要用沙树。你们说古代的人咋想的？非要跑到这种深山老林里面来居住呢？特别是咱们贵州啊，好多人都是居住在深山老林，空气好，风景好，但是随之带来的呢是生活不方便，去赶个集要走几个小时，特别是小孩子上学呀，那真的叫一个累啊。因为我们也是住在山里面的嘛，我以前上中学的时候要走4、5个小时，你们平原地方的人很难想象。周5的时候放学了，走到家里多少时间呢？是晚上9点钟、10点钟左右。家里面的大人也比较担心，一直在家里等着。有时候回家的时候会遇到狂风暴雨、山洪等等啊，别提了。所以说你看我现在一个人置身在这种大山里面走，有很多人问我怕不怕，我怕什么呀？这里呢就到山梁上了，在这个山梁上歇一歇。我感觉居住在这里面的人啊，他们出山进山的时候，有可能每次都会在这棵大树下休息一下。我也在这里休息一下，喝一点这个咱们贵州的特产赤泥原液啊，补充一下能量。它天然维生素的含量是800毫克，然后天然20欧 D 是53000U。
我们补 VC 呢，一个成年人的话，大概需要100毫克的这个 VC 就够了，而这个呢，一瓶有400毫克，所以说喝一瓶呢，就够我们一天的这个 VC 摄入量了。我每次在山里走累了之后，我都会喝一瓶咱们的这个刺梨原液哈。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 VC 和 SOD 对人体的作用，那是相当的厉害啊。看这边就是从山下拉上来的电线，这里呢已经到了他们种的这个土地了。哇，今年这2个老人家是不是还要打算好好的多种一点地呀？看一下，这里是刚拦起来的，这一块地上的草也是刚砍的，难道他们还想在家里面好好的种一下地吗？哇，已经到了，这里有一个房子了，我们看到这边种了一些菜，应该就是还留守在这里的2位老人家种的，边上呢全部都用这个木柴还有这个竹叶枝给拦起来的，可能是为了拦野猪，还是养的有鸡什么的。哇，这个地方视野也是非常的开阔，看一下对面那都是高山呀，然后这里这些房子呢，它就是建在这个坡上的，而这个坡呢，它也是缓坡啊，不是特别陡的那种。到底他们住的哪一个房子啊？是不是那个比较像？这个好像不太像。先走那个，好吧？好勤劳的2个老人家呀，这些地都翻出来了，还有上面也种有一些地，他们真的是挺勤劳的哟。以前这里住有10几户啊，现在就看到这几栋木房子，原因是有一些人家他搬迁了之后呢，他就把房子拆掉了，就是那种扶贫搬迁的嘛。如果不是扶贫搬迁的呢，就没有拆房子啊。这里就是4栋房子，这里1栋，这里1栋，上面那儿1栋，这个地方1栋，估计2个老人家是住在这里的。你们看这里写有几个特别有意思的字，这就证明了咱们山里人啊是非常淳朴的。你有外人来，你不认识，你也可以进他的屋。看到没有写的字，请开门进屋，要关上，看到吧？他对陌生人他是一个欢迎的态度，你可以开门到他家里坐，但是坐了走了之后呢，你把门给他关上。你看，这就是咱们大山里面的人的一个淳朴。2个老人家应该是住在这里的，这里看到外面有一个水缸，有一个水桶，门口呢还挂了一些风筒，它的2边都用这个木材给拦起来的。看一下这边也有一个南门，这边也有。有人在家没有？有人在家没有？门是锁着的。哎，这2个老人家不是在这上面的吗？有人在家没有？有没有人在家呀？我到这里之后喊了半天，没有人应答。这2个老人家不知道到哪里去了，房间里好像也没人。有人的话，我这么大声，他肯定知道啊。是出去干活去了呢，还是说已经出山了？我天，这个今天来的这个不凑巧啊！飞无人机逛了一圈了，地上搜寻了一下，也没有看到有人的踪迹。哎呀，这2天出门运气不是很好啊！明明人家都住在上面，我们来的时候人家又不在了。带大家看一下房子吧，没准等一下又有可能碰得到呢。这个房子是一个正房子啊，有一个偏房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其实这个地方也是有一个地基的。只是这个房子呢，那个搬走掉了。哎，有人在家吗？我刚刚怎么听到有开门的声音呢？有人在家没得？
有人在家没嘞？咦，不要吓我，我都听到有声音了。有人在家没嘞？我明明听到开门关门的，怎么没有人应声呢？有没有人在家呀？说你啊！我宁愿相信那个房间里面有人，但是他为什么不见我们？我现在脑壳是闷的。我刚到那里，就听着关门的声音，然后接着是听到脚踩那个木板的声音。有可能是他不想见我们吧，还是有别的原因呢？朋友们，你们不要吓我，我真的有点怕了。现在我要走了。